尊敬各位嘉賓、各位親朋好友，大家好！我好開心有親友、朋友從遠方來到祝賀，有中國啦、香港啦、加拿大啦，多謝。承蒙各位光臨我女兒和女婿的婚禮，在呢個大喜日子裏，為他們送上祝福。喺呢刻，我有幾句心裏話同呢兩位新人講一聲嘅。Jonathan， 你好。所謂送親送的是信任和囑託，娶妻的是責任和擔當。今日我把寶貝女兒交到你手上，我好希望你可以一直愛她、照顧她，把她當成你生命中最重要的人對待。Chanel 你好，今日你結婚啊，新娘子以後要做好一位好妻子嘅責任，節儉持家，和丈夫相親相愛，互敬互助，孝順老爺奶奶，好好經營你嘅新嘅家庭。今日我好開心，你終於揾到你屬於你自己嘅幸福。希望你們家庭和睦，永遠開心快樂。最後再次感謝大家，祝各位來賓在以後日子裏幸福平安，身體健康，多謝大家。